家好，我是 Tia， 又见面了。今天这个视频呢是一个 try on haul， 大家很喜欢看的 try on haul。那今天跟大家分享衣服呢，是上一支 try on haul 之后到现在我买的一些衣服。那其实除了衣服之外呢，我还买了很多的饰品。那饰品的话，我就单独做一个视频好了，就不要再放到衣服里。那这次的视频呢，主要就是跟大家分享衣着类的单品。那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开始吧。就先从鞋子开始说。那这次鞋子呢，我就只买了一双鞋子，就是这一款白色的一个有点像 loafer 的鞋子。那这个鞋子的品牌是国内的品牌，叫 Kiss Cat， 就接吻猫。我当时候是在淘宝上看到这双鞋子的，然后我觉得还蛮不错的造型。然后因为我没有白色的 loafer， 在想夏天的时候可能需要一双白色的鞋子比较好搭，然后白色鞋子的话呢，可能 loafer 会比较的舒服。鞋子非常的舒服，我买回来穿了很多次了，这里都有折痕了。这双鞋子呢，那个皮是羊皮的，所以说很舒服。这鞋子呢是有鞋跟的，鞋跟可能大概6 cm 这个样子。它也有设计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就是你也可以踩脚穿，但是我都很少踩脚穿，因为我不喜欢把鞋拖着走的那种感觉，所以我一直都是就这么正常的一个穿着。它不算很圆头，就感觉穿上脚之后还是显脚蛮瘦的。然后我买了这双呢是38码，我觉得这一双鞋子的码有一点偏大。我37.5的脚的话，我觉得可能买37就可以了，因为它这个头因为是稍微方圆一点，所以说前面的话穿进去之后还是有一点点空间。再来说连衣裙，那连衣裙的话总共有3条，第一条就是这款白色的这一个连衣裙。这个连衣裙我之前在视频里有穿过，然后有很多人问我这件上衣在哪里，其实它是裙子不是上衣。然后这个裙子大家好像看它好像是镂空的这样子，但是它里面是有配了这样的吊带。那这个吊带呢，我觉得稍微有一点点薄，就是好像要穿白色的内衣或者是那种肉色的内衣会比较好一点。它不是那种棉的那种质地，就是那种聚酯纤维的那种质地，但是舒适度我觉得还可以。外面呢就是套这一个裙子，我很喜欢这个裙子，是因为我觉得它的造型我还蛮喜欢的。看它的袖子是这样子喇叭袖，然后前面呢是有一些珠珠钉钉这样子，然后在中间一个绑带。我个人觉得这条裙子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它上面的那个珠子会掉。其实这个珠子已经掉过2次了，然后我捡起来把它再卡回去这个样子，所以我都很担心这个裙子怎么洗好，就是只能微微的手洗，不能拿洗衣机去洗，因为它这个珠子一会儿就掉了。但是我觉得它的造型感我还蛮喜欢的，然后特别适合现在这个季节穿，就是穿上去就感觉很有仙气这样。第2条裙子呢，也是之前在视频里穿过，也有很多人问，就是这一件，就是牛仔色的这一件。其实这一件呢是裙子，不是上衣。很多人说没找到这件上衣，其实是裙子。然后这个裙子呢，它是那种 A 字形的。这条裙子最大的一个特点是在哪里？在它的袖子。它的袖子是除了喇叭袖之外，它还掉了一下这样子垂下来的一个质地，这是我觉得这条裙子最大的一个亮点的地方。然后因为它是牛仔，有点牛仔色的这样的布料，所以稍微有一点点厚，就感觉现在夏天穿的话，我就感觉稍微有一点点热了。然后它一出汗的话，就会有一点点那种就是印在那里，所以说这条裙子可能要等天气稍微凉一点的时候穿会更好。裙子它是 A 字形的，但是它 A 字的来会稍微比较的岔开，如果大家觉得不是太收腰的话，可以自己系一个这种腰封在中间，这样子的话可能会显得有腰身一点。如果就是不太喜欢腰封的话，我觉得就这样直着穿其实也可以。那第3条裙子呢，就是之前在视频里也穿过的，就是来自 Stories 的这个品牌。这个品牌应该很火，因为它感觉是那种好像属于设计感比较强的一个品牌的衣服。那这条连衣裙呢，我就觉得它符合了我想要的所有的那个元素都在里面。首先它有一点点露肩，就是
就感觉是可以把锁骨露出来的，但是呢，它又有个吊带儿的话，你又不会怕这件衣服往下掉。其次呢，它是有袖子的，就是它这个露肩呢，不会说把这个肘的后面的这个最胖的地方露出来，它反而把它挡住了，这是我最想要的一个设计。然后接着呢，它是一个收腰的，就是它是有一个腰带、腰封这样子系着。再者呢，这条裙子呢，它是一个 A 字形的一个裙摆，就是它从腰到下面呢，它是这样岔开的。所以说这条裙子集合了我想要的所有的裙子的一个元素在里面，所以我觉得穿起来就会特别的有线条，特别有腰身，而且呢又稍微有一点点露肌肤，这样子又不会显得很沉闷，因为它毕竟又是黑色的一个颜色。反正这条裙子我觉得还蛮喜欢，但是我觉得这条裙子唯一的缺点就是它的布料，我觉得比较的一般，就是它的布料很薄，然后一摸就会感觉那种比较差的一种那种感觉的布料。但是这个品牌的衣服的价格却还不低，可能我只觉得说这个价格买的是它的设计吧，但它的布料我真的觉得确实是一般。那连衣裙说完了，接下来就说裤子。那裤子的话呢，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好多阔腿裤，那后来呢我就买了2条短裤。那其实这2条短裤呢都是一个牌子，然后一个版型的，只是我买了2个颜色，就是这个Five Plus 的这个短裤。这个短裤呢，当时我是看到打折，就是它的价格是它原来价格一半，所以我才说买了2条。我就是买了1条黑的，1条白的这个样子。那这个裤子呢，我个人是觉得很适合就是夏天通勤的时候穿，然后它呢是属于比较硬一点的一个布料，所以说它的型会一直保持得很好，不会像有的裤子的话，你坐下来然后一下起来它就会有褶皱在后面，这种裤子它不会，就是它有一种像西装面料的那种质地，然后它裤腿的这个地方是褶上来的，就有一个折起来的，就比较的修饰你的腿型。然后它还是 A 字型，因为像我的身形比较适合 A 字型的，就是要有一点点收腰，然后要岔开。所以说我觉得这条裤子的那个版型非常的好。反正我觉得白色黑色就是比较百搭的这2个颜色。因为我没有觉得别的裤子的版型是我想要的，所以我才说这一个裤子的版型我2个颜色都买了，而且价格我觉得还可以，正好是打折嘛，所以我就都买了，我觉得还不错。接下来呢就是一条半身裙这条半身裙也是黑色的，因为刚才买了短裤嘛，总要买一些裙子，然后就买了一个半身裙。这个裙子我觉得最大的特点地方是在于它这个地方有一个像蝴蝶结的地方，但是它其实又不是蝴蝶结的那样子的一个绑法，它就是中间这个地方缝了一下。我觉得这个裙子呢，就是能够打破纯黑色裙子的一个沉闷，因为如果你是纯黑色就这样直下来的话，就没有什么特点。这条裙子的特点就在于它这里的一个设计，就会让整一个衣着就不会显得那么的无聊，而且穿上去呢也没显我的胯特别的宽，而且它这个布料稍微有一点点弹性，就穿起来的舒适感我觉得还蛮好。那接下来就是一条长裤了，那这条长裤呢其实是有一点点阔腿裤的这样子的一个裤子，但是呢它跟我之前买的呢又没有说那么太阔。我当时看中的是它的这个设计，它是蓝色跟白色的一个边这样子的一个设计，我感觉这个阔腿裤感觉设计感还蛮足的。这条裤子就觉得休闲你也可以穿，上班你也可以穿，因为有的时候像阔腿裤的话，纯黑的阔腿裤太多了，你会觉得穿多了你会觉得好像有点无聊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这条阔腿裤的话，它也是深的颜色，然后但是它又不会说那么沉闷，带一点点设计感。然后像它裤脚它是这个样子，折了很大折的在上面，我会觉得这个设计感还蛮好的，我还蛮喜欢。买的时候看模特，我觉得模特穿起来好好看，结果我穿在腿上我就发现
我都连脚踝都露不了。我觉得可能我太矮了，但是我觉得整体来说其实还不错。然后这个面料什么的，我觉得也很喜欢。那下身的衣服都说完了，接下来就说上身的衣服。上身的衣服呢，首先就是这个 T 恤，这是一个蓝色 T 恤。我好像没有蓝色 T 恤，其实我是白色跟黑色 T 恤比较多。然后我当时候是跟那个半身裙一起买的，因为我觉得。看的那个网上的那个图片，我觉得这个蓝色跟那个黑色裙搭起来穿，好像显得很休闲，就是很适合平常就是外出的时候穿，所以我就觉得那我就搭在一起蛮好。它这个质地呢也不是纯棉，就是稍微是棉，再混了一点点那种纤维在里面，也不会说很薄，就还好，就感觉它并没有感觉很透。我觉得这个衣服就还可以，就你可以搭配很多什么牛仔裤啊穿，这样子会显得比较的休闲一点。那接下来呢，就是我身上的这件衣服，我身上这件衣服呢，就是也是我是觉得比较有设计感的一件衣服。这件衣服呢，我当时就一眼看中，因为我觉得，这件衣服白色来呢。就是又很有特点，就不会显得说太简单。然后首先它就是两边不一样，这边呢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单边的一个设计，就是好像是一边有领一边没领这个样子。然后它手肘这个地方也是这样子一个搭配，因为上班时候穿白色呢，你会觉得是最好搭配，但是白色蓝你又感觉白色衬衣呢就会有一点点太单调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衣服呢就会感觉丰富一点，就让你的穿着会显得稍微有色彩一点。接下来一件呢是有一点点像学院风这样的一个设计的衣服，因为这个衣服呢，因为它前面是这样子耷拉下来的，就有一点点学院风。前面呢是要系带的，就是有一点蝴蝶结这样子的一个系法，然后它的颜色呢是属于一个灰色，但是又不是太灰的那种，有点是粉灰的那种颜色。因为我没有这样的衣服，所以我觉得这个颜色还蛮特别的。然后它中间这样的设计就是有一点点花边这样子设计的来，我觉得这个衣服就是还蛮有特点的。因为像很多上班族啊，或者是一些学生要穿比较正式一点衣服，可是你又觉得正式的来会有一点就是太成熟了，因为不太符合你的年龄的话，我觉得像这种有一点点设计感的衣服的话，就会能够跟你的年龄比较的相符。然后像这样的衣服也蛮好搭的，因为你下身无论搭裤子搭裙子，我觉得都可以。最后一件呢，就是买了一件稍微民族风一点的衣服，之前也在视频里有穿过的，就是这一件 Topshop 的衣服，就它是带有一点点刺绣的感觉，然后前面这个地方呢是要绑一个蝴蝶结这个样子，然后它这下面呢是一个留须。这个衣服就是日常穿就感觉它是非常有设计感然后它是有一点点提高腰线，有点短版，就有点像娃娃衣这个样子，你会有一种转变风格的感觉。反正我觉得这件民族风衣服我觉得还不错，而且颜色什么也蛮喜欢的。有的人会觉得这件衣服会小一点，我也觉得会稍微有一点点小，就是它这个地方，就是胸的这个地方，你会觉得从套着时候从肩套到胸的时候会稍微有一点点紧，所以说骨架太大的女生可能这件衣服就是要考虑一下。我看别人评价的时候好像大家也有说到这一点，所以说这件衣服大家要慎重一下，就是它穿的时候因为它没有弹性的，所以说如果你肩膀太宽，这儿太宽下来的时候就会有一点点困难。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了我这1-2个月买的衣着类的单品，这些单品的链接呢我都会放在 YouTube 的信息栏里，或者是我发这条视频的微博里面的内容里。如果大家想细节去看的话，可以通过这2个地方去找到这个链接。那希望我的穿行号大家能够喜欢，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也欢迎大家去关注我的公众微信号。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我相信有很多妹子应该是在犹豫说到底这3盘要不要买，或者说这3盘应该去买哪一盘，因为它们其中有一点颜色其实会有一点点重合，所以我觉得应该会有很多人有疑惑。